大家好，我是老刘。最近我的几个朋友还有网友都私信给我，他说他们感染了新冠病毒康复以后已经有5-6天了，他们依然还有咳嗽的症状，问我是怎么回事。这里呢正好我今天呢接到了武汉市的疾控中心的一个信息，那用它来回答这个问题是再好不过了。当然也希望呢你们把它收藏起来，相信能够帮到更多的人。武汉市的疾控中心是这样说的：感染了新冠病毒以后主要是因为什么呢？奥密克戎这个病毒感染了后伤害了、损伤了你的呼吸道的黏膜组织。那么咳嗽呢是人体的一种本能的保护机制，是许多的呼吸道的疾病感染会出现的状况。人体是通过咳嗽把咽部气管支气管里面的分泌物毒素排出来，这种情况那么出现了也不过于紧张。那出现了以后那怎么办呢？专家们他建议是这样的：多喝水，多休息，避免劳累，用蜂蜜水、枇杷膏、梨汤、蒸橙子等食物疗法，还可以使用什么呢？除湿器，保持呼吸道的这个湿润，也可以对症服用一些咳嗽的药物。如果出现了咳血呢，血中带痰呢，特别是夜间或者是改变一下姿势的时候咳嗽的加重了，并且大量的黄龙痰，而且发现了再次发热气短咳嗽难受胸闷等症状，这个时候明显加重了以后特别是2周以后还在咳嗽的人，那就这个专家们就建议了，还是要到医院去就诊了。那么这里呢，这个武汉疾控中心的给我们这么一些建议性的东西，你学会了吗？好了，那这里呢非常感谢你看的这个视频，拜拜。